直接卡样板把拆装。首先看结构，这里是分层的。我们旋转逆时针旋转这个45度，逆时针旋转啊，双手捏住这两边，然后两个手捏住前面前后，然后用力往里面捏住，然后往右边转，转45度，你看转到底了，45度，它转不动了哈。然后这里就要拿住，往上一提，小心点，别拿住这里中间哈。这里看。正常就这样旋转，转的时候保持45度，然后把它压进去，敲敲，看压到底了，然后再扭回来。